尖叫声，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和尖叫声有请中国联通品牌合伙人王一博。好，接下来呢，我们要有请四位共同来发布我们全新的冬奥产品，就是刚才我们说到的欣然卡。现场的朋友们和我一起倒数三个数好不好？我们让所有的嘉宾把你们的右手放在我们的红幕布上，在我们倒数到三二一之后，请所有的嘉宾共同为我们揭晓我们的冬奥欣然卡。准备，三二一，请揭幕。冬奥欣然卡正式上线，掌声此刻应该有热烈一点。好的，我们请四位嘉宾和我们的冬奥欣然卡来合个影。好的，感谢各位领导，谢谢。我们也谢谢一博，请入座休息，谢谢。好的，各位，你们的手机拍够了吗？还想拍吗？想拍谁？声音不够大，再来一次。让我们请出王一博来到我们的舞台上。一博你好。一博今天确实非常不容易来到我们海口啊，先给我们海口的粉丝还有我们的联通用户打一声招呼好不好？大家好，我是王一博。还没说啥就啊了，很激动是不是？好，准备好你们的手机啊，因为接下来呢，王一博会跟各位来分享很多他个人和联通和冬奥的一些心得，另外呢也会给各位来送福利，相信各位一定很想要，是不是？是。那一博来到了我们海南海口，参加我们的中国联通智慧冬奥中国行海口站的活动，下面呢这个粉丝的环节还有福利的环节一定是必不可少。不过在这之前，我想先给大家介绍另外一位神秘的小嘉宾。这位小嘉宾一博一定特别熟悉，因为他才一岁多，来自于元宇宙。他到底是谁知道吗？哇，你们都知道啊。好的，那接下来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欢迎联通小梦闪亮登场。好调皮的小梦哈，小梦呀，嗨，大家好呀，主持人好，一博哥哥你好呀，我是独具5G智慧超能力的联通小梦，我和一博哥哥之前还同框过呢，不知道一博哥哥还记得我吗？一博哥哥还记得吗？记得记得记得。我们来看一下和小梦同框的这个场景。下雪了，期待北京冬奥会吗？当然了，不如我们来一场说走就走的冰雪之旅，一起为冬奥加油吧。我是中国联通品牌合伙人王一博。我是中国联通智慧 IP 小梦。北京2022年冬奥会马上就要来了，让我们和每个1/3亿一起共赴冰雪之约，助力智慧冬奥。哇，各位是不是特别羡慕小梦啊？刚才呢小梦和一博同框的这个场景好像是一个下雪天哈，我就先想问一下一博，一般下雪的时候你都会想到去做一些什么呢？喜欢滑雪。喜欢滑雪，所以一博呢他是特别擅长也特别有热情在我们的冬季的赛事项目当中的一些冰雪运动。那我们这一次呢
可以说小梦和一博共同把我们的冰雪体验带到了祖国最南端的省份。我知道接下来呢，小梦是准备了很多的问题想问一博哥哥啊。这样的，我也让小梦把这个福利先享受完，大家看一看小梦有哪些问题要问一博。小梦，交给你了。好呀好呀，首先我想问一下一博哥哥，在最南端的省份参加中国联通智慧冬奥中国行的活动有什么感想吗？我觉得这次的活动举办的特别有意义，能够让南方的一些民众们也能够体验到冰雪的这种快乐，还有冰雪的能够感受到冬奥。对，嗯，确实是一件很有意义的事情。那一博哥哥，你可以用三个关键词来描述一下你对中国联通的印象吗？5G、冬奥还有智慧。5G、冬奥、智慧。为什么会选择 5G 这个词呢？因为 5G 速度快。冬奥呢？冬奥，因为说到联通就能想到冬奥吧。那智慧呢？智慧刚才应该已经提到了，有三个智慧嘛，可以智慧参赛、智慧观赛，还有智慧办赛三大体验。对，哇，收到了一博哥哥的夸奖，太开心了。我知道一博哥哥是冰雪运动推广大使，也是中国联通品牌合伙人，我们与冬奥都很有缘分呢。那想问一下一博哥哥，为什么会选择成为中国联通合伙人呢？因为我觉得联通非常的有科技感嘛，然后我自己也很喜欢科技感，然后这次而且联通也是冬奥的赞助，然后我也是，所以说就挺有缘分的吧。那说到了冬奥，马上就冬奥会了，一博哥哥对冬奥有哪些期待呢？希望运动员们都能够取得好成绩吧，然后注意身体不要受伤。说得非常非常的好。那一博哥哥，下周就是元旦了，一博哥哥可以给粉丝们送个元旦祝福吗？祝大家新年快乐。非常简洁的祝福，但是各位收到了吗？好的，小梦你可以退场了好不好？好的，谢谢大家，提前祝大家元旦快乐，拜拜。拜拜，小梦，谢谢你，非常可爱的小梦。我们小梦就是这样一个有高科技感的智能。刚才我和他的对话全部都是随机的，包括和一博的对话也是随机的，所以我们联通的小梦可不可爱？很可爱哈。是的，刚才呢，小梦问了一博很多的问题，然后呢，一博都给了小梦一些答案。但是我特别想知道，一博平时在上网刷手机的时候，然后你感觉到那个速度什么时候是最苦恼的，就是什么时候会影响到你刷手机的那种畅快的感觉？在飞机上的时候。就是完全不能刷是吗？好像没有什么时候会阻碍到吧。是因为你用的是联通网络是吗？ 对， 对，太棒了。好，如果这一次那个冬奥会的话，您自己最关注的一些冬奥项目有哪些呢？具体的名字我可能不知道，但是我可能会关注一些单板啊，或者是双板的一些技巧性的，就比如是公园，我不知道是不是叫公园，就是一些刺杆子啊、跳台啊，或者是户外的那种 U 型池啊，这种啊，更偏极限一些，像 X Game 一样那种。因为我们大家都知道，一博也特别擅长于玩这个单板，对不对？是不是？是的啊，所以对自己感兴趣的项目一定会特别关注，到时候可以用我们联通的 5G 来感受一下，好不好？好，接下来呢，我们说到了今天现场一博来呢，不光是给大家回答几个简单的问题，送出新年的祝福，接下来一博要给大家送礼物了，好吗？我们接下来有请一博给大家送出5份联通为各位准备的礼物，我们会分3轮来进行抽奖，各位知道自己入场时候的号码牌吗？保留好，看看自己多少号。如果你们被抽中了，就可以来到舞台上，
和一博进行零距离的互动。好的，那这样的我们先抽两名啊。首先为各位准备的是冬奥纪念徽章，送出两套。一博呢只要喊开始和停，我们看看最终我们大屏幕上有哪两位幸运的联通用户可以获得我们送出的第一轮的奖项。准备好，开始，停。好，接下来我们就请一博把两套冬奥纪念徽章送给我们这两位幸运的朋友。好，请三位合个影好不好？你们口罩不取下来会遗憾很久的哟。好，准备，三二一，笑得灿烂一点。好，恭喜两位，谢谢，可以继续去回味。好，接下来我们还要继续送奖了啊！我们要抽出两套冬奥吉祥物的套装，我们请一博继续喊开始和停。好，开始，停。零三号在哪里？赶紧的呀，你还那么冷静。十二号在哪里？哇，又是两位美女，来来，迅速。好的，因为时间关系呢，我就不让两位做自我介绍了，我们直接让一博把这两套冬奥吉祥物送给两位，很有意义。好的，我们也请三位合个影好不好？看前方，我们的摄影师在正前方，不要抑制你们的内心的喜悦啊。好的，恭喜两位，谢谢。好的，最后还有一位幸运的现场的我们联通的用户啊，因为今天除了联通准备了礼物之外，一博也带来了他自己的一份礼物，是他个人的周边的一个套装啊。我们要送出一位，一博继续给我们喊开始和停。好，开始，停。二十一号，哇，怎么又是女生？男生，你们今天不太幸运啊！来，慢一点，下台阶的时候小心一点啊，小心一点。好的，来，来到舞台中间，我们直接让王一博把这个周边套装送给你，相信你就足够开心了，好不好？哇、哦，好贴心的，好温暖的礼物，两位合个影。谁说的？好的，好的，恭喜你，恭喜，谢谢，谢谢，恭喜你。我们也再次，现在可以放一博下去休息了一下吗？可以啊，好，谢谢一博，请入座休息。谁让你刚才说抱一下，抱一下他一会儿就走不出我们这个大厅了啊。好的，各位，以梦为马不负韶华，以及中国联通品牌合伙人王一博来到我们的舞台上。好，接下来有请我们的东梦大使的代表来到舞台前侧。我们请各位领导和嘉宾给我们东梦大使的代表来授予证书。好，各位拿到证书之后转过来举起你们的证书，我们一起来合张影。好的，
好的，感谢我们的东梦大使，请休息，也请我们的各位领导和嘉宾入座休息。朋友们，有多少对冬奥健儿的祝福，就有多少奋力加油的。好，一博已经上来了哈。好，请各位领导尽量靠拢一点，我们往中间靠拢一点，可以侧一点身子。我们前排的东梦大使往右边挪一点点，对，我们尽量往舞台中间挪动啊。好的，我说三二一，现场的朋友一起跟我喊中国联通好不好？好，准备，三二一，对，中国联通快不快？海南美不美？王一博帅不帅？好的，好，感谢各位领导和嘉宾，我们也感谢我们的东梦大使，谢谢一博，谢谢，感谢各位朋友们，我们今天的活动到此结束，感谢所有朋友的积极参与，让我们相约北京共赴冬奥2022，一起向未来。